好，来关注呢这个2026来说哈，不管怎么样，在野蓝白一定要整合。那当然呢，这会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哈，尤其有一些指标的选区该怎么整合呢？新北是不是一定还是国民党的呢？好，我们先看到呢，在这个前2天哦，这个蓝白两党的主席的高峰会谈，那当时呢，好，郑丽文呢就直接讲了，如果说愿赌不服输，破局参选的话，就会祭出党纪处分。好，话也是讲的，也算蛮重的哦，也讲在前面。那蓝营的地方人士觉得，主席这个话好像讲得太快太满了，恐怕不太了解第一线选举生态，应该要等到具体的细节谈定了，党内也讨论过后再发言比较恰当。甚至有人讲说，合作有很多种方式啊，尤其基层选举很多是复数选区，民调不一定是最好的方式，那联合竞选或许也是一种方式。那从有选举以来，脱党参选并且胜选者不知有多少，所以你说要祭出党纪，其实没有威吓效果。要求候选人呢，大局观太过的理想化。好，我们看到呢，这个是乡民大学问的这个 YT 来进行了一个调查。被问到呢，蓝白两党在野主席呢来相会聚焦2026选战，你觉得看好吗？好，我们看到呢，看好度是比较高的哈，有87%。那至于不看好的11%哈，大概1成左右。这个是有3.4万人来进行相关投票。那我们看民众党态度如何？好，未来呢，希望是由双方智库来对接，先对政策愿景来凝聚共识，才会来讨论县市长的提名，也不排斥跟郑丽文主席再来会谈。那至于国民党的副主席兼秘书长李乾龙就说，是不是由蓝白搭档来这个正副县市长呢？好，因为像基隆就是一个成功的案例嘛。那他说这要看机缘，每个地方有不同的机制，用联合政府在地方政府的合作，他想这也是可行的。好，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尤英龙呢，他现在认为说，因为民进党呢对于2026来说，他们的选战目标第一标就是5席就是5+N，好，他觉得是蛮务实的。那这一次有半数以上呢开放席次，变数就多了。一旦蓝白整合如果不顺利，结果会怎么样，或许就很难讲。那他认为国民党呢，在包括台北呀、桃园的连任几率最高，而新北也是国民党的机会比较大。那民进党呢，在台南、高雄这个最近有很多的问题嘛，所以这也是民进党的一大隐忧。好，那到底新北呢要派谁来出战呢？好，也包括台北市的副市长李四川，还有新北的副市长刘和然呢，也都被点名嘛。那李四川呢，他之前还是强调，他说呢，如果要他承担的话，一定不会排斥。好，我们刚刚说呢，整合的部分呢，或许从台湾投基隆开始。你看到呢，就像现在这个基隆市长谢国良配这个副市长民众党籍的邱佩玲那这是不是就是一个蓝白来共同担任正副的县市长呢？以及新竹县呢这个民众党这边呢，希望新竹县呢是联合政府。好，那现在的县长杨文科呢，则说用人唯才。好，我们继续来看到底2026要怎么来合作呢？那当然是非常大的挑战。前立委郭正亮他语重心长说，只要有初选，双方其实就容易撕破脸。比方像是宜兰嘉义，民众党也觉得自己有机会啊。那蓝白要怎么合呢？如果不赶快加快时间表，地方的冲突就会不断的出现，各种魔鬼藏在合作的细节里，这也考验着蓝白两党和领导人的智慧。你如果要搞到初选很容易撕破脸了。对啊。那当初为什么民进党可以让柯文哲？因为民进党算一算自己的人都不会上嘛。这个很现实的啦。那如果是双方都觉得我会上了，我觉得现在最像的局面就是宜兰跟嘉义市。张启凯也认为他会上啊。陈婉慧也觉得他会上啊。那他为什么要让？是这种问题啊，所以我是觉得，坦白讲，这个时候要谈，事实上你要把时间的急迫感要放在里面。民众党还说3月，真正在选的人不会等你的啦，不会等你的啦。那地方的冲突就一直出现。你国民党嘉义市现在到底谁要选还不知道嘞，
所以张启凯也在问我、国民党到底谁要选啊？不知道。所以新竹市也是啊，国民党到底要不要选啊？高虹安跑来问我，高虹安说邱成远民调好不好？那我就跟他说，邱成远最好多露曝光啦，拜托他多上电视，多开记者会好不好？陈婉慧现在刚好又不是立委，所以他就有点尴尬。那我就说你要尽量作秀啊，干嘛的哈。我这个他当然知道啊，可是这个东西就是，我跟你讲，真的要选的人，他一定知道自己的缺点、优点，然后就拼命到处跑啦。那难免一定会讲对对方不利的话，不然你怎么证明你会出现？魔鬼都在细节里了，而且魔鬼多得要命，是多得要命，民调只是其中之一。对。我跟你讲，民调到现在也不敢回答，就是要指定哪几家民调公司。好，蓝白党魁高峰会呢，把2026选举深水区的议题呢，留待这个双方的窗口来对接。但是这个问题啊，相信蓝白都没有办法来回避的。而前立委陈学圣呢，他就发文呢，他说大家都知道哈，这个民众党主席要选新北，那如果进到了实质协商，是否会有角色冲突呢？我们来看哦，他说。因为他也是民众党主席嘛，除了自己要选的新北市之外，其他县市，比方说嘉义市、彰化县、宜兰县、新竹市，都有可能会谈蓝白合。那还有当然民代的部分也是，那到时候这是一个大局在谈，而新北让不让呢？怎么确认初选的机制？难道民调就是唯一的吗？好，这是全局的重中之重，也会连带的影响到其他的县市。而主席他自己又是参赛者，那这对于国民党的潜在初选者被相对的排除在外，他们会不会觉得不公平呢？如果不公平，最后一旦蓝白破局，国民党真的要用家规来伺候吗？好，他说在这样的棘手问题，蓝白相见欢之后，就开始要一一面对了。那绝对就是越早处理，胜选的几率就越高。好，另外一个有私心的，或许就是民进党的主席赖清德了。因为立委刘建国来参选云林县长一事，最后是被踩刹车。那蓝委王玉敏呢，他就分析他说这除了呢对于刘建国有伤之外，也显示了民进党现在完全就是赖清德意志，只用他喜欢的人。除了刘建国之外像是包括嘉义县要莫名的举办初选，可能就是因为立委蔡宜瑜是小英的人。刘建国要选县长这件事情是地方都知道，我们国民党也都知道。那所以这件事情突然被踩了刹车，我觉得对刘建国是伤的。所以支持他的人现在就很担心，说是不是有什么变数？因为从赖清德的个性他2026的所有县市长的提名坦白讲背后都还是赖清德的意志。他喜欢的人跟他觉得可以了，他就立刻拍板，依然就超明显。对，突然。一直去劝，然后一定要把这个律师请出来，就是选宜兰，他就是其他人我都不要，我就是要他，就是这种态度。那如果本来大家都觉得应该是他突然被踩刹车，我觉得这个真的就要很小心。就像台南的陈亭妃，他的民调是赢林俊宪，大家也知道啊，但是他硬不要，他还要一段时间让林俊宪去跑。高雄也是啊，高雄之前民调比较高是林代化，硬是用司法去弄他，然后呢，他的这个赖瑞勇还追不上来，所以他就把时间拉长，让他有时间可以跑。嘉义县蔡宜瑜坦白讲也应该是接下来是他出来选，结果他还是硬去弄了一个初选，因为他是英系的，他就不想让英系这么快得逞，就是恭喜练了啦，这样也高兴，对他这样也高兴。但是最终我觉得还是会是蔡宜瑜。然后你看何新纯，他没有把蔡其昌放在眼里，他就是要何新纯。他之前他去到台中，他就说是何新纯，然后就很快选对会很快就公布是何新纯。蔡其昌想说，那我呢，就是完全也可以不用被尊重。所以我觉得这背后赖清德的意志还是就是掌握了，但是这个风险很高，就是他自己主导了这一切。但是如果明年2026台南、高雄国民党胜，我觉得赖清德他恐怕就准备步上2018蔡英文的后尘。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了睡眠品质。
现在呢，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添加了首创最适合台湾人体质的天然 GABA、色氨酸、茶氨酸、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助眠配方，强化睡眠全期都起到放松舒眠的效果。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本身就含有台大专利授权克菲尔乳杆菌 M1 等8种专利菌，首创益生菌、益生元、后生元黄金3角配方，帮助维持消化道的机能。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异常细胞风险的好朋友呢，可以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保养，实现睡眠自由，身体轻松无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